的最好的地方来搭建一个鸟窝。我会放足够的食物给它，然后呢，你可以养呢1个星期。我还会教你呢怎么养好这只鹦鹉，教你们怎么教它，怎么训练它，怎么照顾好它。然后呢，过了1个礼拜之后啊，我会亲自再来拜访你们。如果呢，你的女儿呢仍然喜欢这只鹦鹉，那么这只鹦鹉也喜欢你女儿，这时候呢，我来收1000块。如果你说不喜欢，或者是你女儿跟这个鹦鹉呢没有缘分，那么我就把这个鹦鹉抱走，把你家打扫干净，顺便呢把味道也全部清理干净。你觉得呢？第3个诚恳的这个态度呢，简直让这个爸爸两眼放光啊！这个爸爸很痛快的就买了第3个人的鹦鹉，甚至根本没有想要讨价还价的想法。你可能啊